哇，我买那是打一份的，晒个我都太阳个汤都无依啦。一斤、两斤、三斤、四斤、五斤、六斤。咦，老师？老师，用一盒菜红包出来。妹妹，你妈妈靠嫁咯。 我就使可能挨个拜年，买点钱哦跳红包，那是好那花楼巧的喂，含人白富。老师，莫在呐，我们去炸只鸡爹了，今天来开门，挨个在那拜年，但是客堂关着不能开门。嗯？无咧，我今日看一道来，那大家出来靠个拉款，都无听见人敲门咧。哎呀，老师，可能我是爹都死神，我才开了路店，对吧？哎呀，我今日就得到爱情我个红包点，哈，你如果要点什么呐？ 阿婆，我前两日摘过个红包的。哦，老师，我刚刚有摘过个红包，我才又是出来抢个怎么？我是来跟拜年啊，老师不是你家想？小妹啊，不是话减不食呐，我是到大陆做人，我的红姐呐，那既然你无跟我来个拜年，你大概不好听话，我听到会开心，我咪个红包分咯。好听个话啊！ 这个老师没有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老闹红旗筋，吃老保险烧，老心不老，入了入石头，好累了。哥哥大概老，哎，我是要老汉，我跟着大呐。老二，我话后生嫁老老，老二，我哪老心不老，我叫到大哥哥好听喂，都大哥哥咩什么意思？哎，过火啊，都准备喊我打枪红包啊！ 吃亏吃到是冇生气啊！你是唔知死好啊，放个十八岁个小囡无咩苦逼啊！你阿哥只小囡，鸡龟生我，他吊相思啊！我八个过来都是鸡羊头，我八个下都是鸭头，我八个高啊都是狗头。等下等下，你知道哪咪噶？无啊，我到底是狗羊头，你看狗头，你自己是打死打袂命，假死假袂死噶，你做干么杂件？真正叫我拍破爪！啊，老师，唔当咪。 关你鬼蛋，等到啪啪啪呐！我只是拿乌龟都生，我都试过拿出来，无用到都生得啊！但全部结果只有白骨头，只有都吃到，但咩包个红包来，咧包个白骨水。你个红包嘿，谢谢。咩卵？伊输的厉害哩，我们请请出来。哇，老师怕做你啊！你嚣个怕出个？你还敢敢叫红包啊？我叫到大哥哥好听话，你日记随时收呐。今个话做你今就阿会管，我无叫到废话，健康会为要会真心顺失去，你搞好呀！ 你搞鸡泡，鬼咸死！原来你是真的是红包这个，我唔买啊，怎么我两包我买啊？那是几咸啊？吃饭去，吃饭下你写白干嘛包啊？哈，老老今年无汤啊，还是咸死啊？ 这个扛包啊！哇，关你鬼到底个兔子个包个扛包啊，结果都死啊，还是鬼无彩呀！哇，白银啊，哈你这个小大爷包的，放下大爷笑啊你，你今天偷掉不？你电话大爷边哦，包白银去喂！今天吃到钱哦，这边人丢上账啊，吃了，刚刚好搞不给丢上账。嗯，嗯，你好吃啊！真香，哎呀！ 又是个麦呢，妹妹啊。